现在，请你摸一摸自己的手腕，感受那微弱但跳动着的脉搏。你是不是一直觉得这股热量是生命演化的奇迹，是你活在当下的证明？错了，那不是奇迹，那是上一场大火没烧干净的文明的余温。你血管里流动的热量，其实是一行在系统重启时，因为硬件坏到而没被抹除的残留数据。你敢听听这台二手服务器隐瞒了多久的真相吗？欢迎回到基点维度，我是你的观察员。今天是我们第一季的终点，也是一场跨越亿万年的现实审计。让我们先看一张犯罪现场的照片。在第一集里，詹姆斯·韦伯望远镜传回了震撼全球的深空照片。当时媒体都在宣传，说我们拍到了宇宙的黎明，但只有极少数顶尖的天文学家在看清后台数据的那一刻，手心出了冷汗。那种感觉就像一个法医在古老的墓穴里，看见一具本该腐朽的遗体，突然在聚光灯下坐了起来。在天文学界，这被称为宇宙破坏者数据点。那是6个位于宇宙极早期，理论上在大爆炸后3到5亿年就该存在的巨大星系。请拿出你最严谨的工程逻辑，如果一个系统才刚开机不到1分钟，你却在内存里发现了运行几千个小时、演化极其成熟的高阶程序，你的第一反应绝对不是感叹这台机器强大，而是会感到一阵彻骨的寒意，因为这意味着这台机器绝对不是新的。这6个星系体量庞大，成熟的就像你走进一个空无一物的产房，预期听到婴儿啼哭，推开门却看见婴儿床里坐着6个正在看报纸的100岁老人。当时主流科学界试图编造补丁来维持大爆炸理论，说可能是红移算错了，或是膨胀速度被低估了。但随后传回的数据像连环耳光打在现有物理学的脸上，这些星系的恒星密度是理论预测值的数百倍，它们根本不该出现在这条时间线上，除非它们根本就不是在我们这个宇宙长大的。它们不是黎明的产物，而是上一场漫长黑夜留下的骨灰。请想象你买了一块全新的企业级硬盘，你满心欢喜地写入自己的第一行私人代码，但在某些隐秘的低级扇区里，你竟然恢复出了一些奇怪的文件碎片。那些文件记录着别人的照片，别人的文明在彻底格式化前的绝望挣扎。这意味着你手里所谓的全新硬盘，其实是被强行清空过无数次的翻新货。而韦伯望远镜就是因为看得太远太深，它的探测频宽意外穿透了逻辑分区，直接读取到了上一任用户遗留下来的残留代码。那些星系就是大爆炸烈火没烧干净的前世幽灵。要理解这场波及全宇宙的二手货真相，我们必须提到罗杰·彭罗斯教授。如果当代物理学有一座神庙，那里面一定坐着2个人，一个是已经离世的斯蒂芬·霍金，另一个就是他的挚友兼竞争对手彭罗斯。霍金认为宇宙在大爆炸那一刻从零开始，时间和空间像一个圆润的球体，没有起点也没有痛苦的过去。但在彭罗斯的剧本里，宇宙是一场不断自噬、不断重启的莫比乌斯环。这就是共形循环宇宙学，简称 CCC 理论。在彭罗斯的视角下，大爆炸只是宇宙的一个章节切换。在我们这138亿年的历史之前，曾经存在过一个同样宏大的宇宙，它称之为一个永世。大爆炸根本不是新世界的点火仪式，它只是系统检测到上一代机器因为过热死机后，执行了一次强制冷重启。我们可能已经是这台磨损磁盘上跑出的第 N 代缓存数据了。彭罗斯发现了物理规律中一个足以摧毁现实感的渲染漏洞。想象宇宙是一个巨大的沙漏，在运行初期，物质堆积，万物有序，这是系统的渲染高峰期。但随着时间推移，宇宙会无休止的膨胀。几万亿年后，恒星熄灭，黑洞蒸发，整个宇宙服务器里将不再有质子，只剩下一片虚无的没有质量的光子。注意，这是宇宙程序最诡异的时刻。在物理学中，如果粒子都没有质量，系统就会进入一种共形对称状态。对于光子来说，它是感知不到时间和距离的，1光年和1纳米没有区别。
也就是说，当宇宙中只剩下光子时，空间就失去了尺度，时间也失去了刻度。宇宙服务器彻底找不到参照物了，它分不清这个宇宙是像太平洋一样宽广，还是像一粒灰尘一样微小。这就是宇宙后台的渲染漏洞。当宇宙膨胀到无限大的那一刻，它在数学特质上竟然和它缩小到无限小的基点状态完全等价。沙漏漏完了最后一颗沙子，系统在极致的对称中发生了逻辑崩溃。就在这一瞬间，沙漏会自动发生翻转，无限大的终点瞬间塌缩成了无限小的起点，创世的火焰重新燃起，这就是我们以为的大爆炸。但彭罗斯发现，这种疯狂的翻转并不是无损的。上一代文明留下的某些极端能量痕迹，竟然具备不可思议的穿透力。它们像烫伤的烙印，穿透了大爆炸的洗礼，直接投射到了我们这代宇宙的出生证明上。接下来，我们要屏住呼吸，在时空的坟场中寻找那些跨越轮回的同心圆伤疤，那里记录着上一场大火熄灭后文明最后的遗言。如果大爆炸只是翻转沙漏，那这场洗礼真能抹除一切吗？彭罗斯教授给出了一个极致惊悚的回答：大爆炸能烧尽物质，但烧不掉能量的遗言。现在，请在脑海中俯瞰上一代宇宙的末日，那是万亿年后的艾恩终点。恒星早已熄灭，星系像风前的枯叶在虚空中解体。在那样的时代，光不再代表希望，只是垂死文明的背景噪点。唯一的居民是盘踞在深处吞噬一切的超级黑洞。这就是霍金留下的系统漏洞——霍金辐射。黑洞会缓慢蒸发能量，过程长到让人类历史看起来仅如一闪而过的火花。彭罗斯察觉到，当黑洞蒸发到最后一刻，会发生惊天动地的最后闪烁。无数亿年的引力能被压缩成极致的点，向虚空发出最后的呐喊。物理学上称之为霍金点。传统理论认为这声呐喊会消失，但彭罗斯发现，当宇宙膨胀到极致，失去物质质量带来的尺度参照后，空间不再提供阻力。黑洞爆炸的脉冲竟然具备穿透格式化的权限，像强光穿透浓雾，直接投射到我们新宇宙的背景板上。这不是推演，是实打实的系统留痕。彭罗斯在宇宙微波背景辐射中展开了孤独的数据挖掘，那是大爆炸后38万年发出的第一道光，也是我们这台服务器的原始格式化日志。主流学者认为这层光映如破碎磁片般混乱，但彭罗斯调取了 NASA 与欧洲航天局10年的海量数据，试图在1万场暴雨声中听出有节奏的摩斯密码，结果让所有人脊背发凉。在混乱的辐射背景中出现了完美的同心圆结构，这些圆圈的温度涨落远低于平均水平，随机产生的几率低于1000万分之一。彭罗斯宣布，这不是噪点，是上一代宇宙黑洞碰撞留下的引力伤疤。脉冲穿过大爆炸被极度压缩，烫在了我们宇宙的新生皮肤上。想象你买回一台二手显示器，虽然换了新萤幕，但当画面全黑时，你依然能隐约看到前任主人长期播放某个画面留下的烧屏残影。这道残影告诉我们，在大爆炸前，曾有过演化了无数亿年的文明，也有过像你我一样思考命运的智慧，而他们最后的遗言，就藏在那些被你误以为是噪点的圆圈里。那是文明灭绝前疯狂抓挠时空墙壁留下的抓痕。科学界指责彭罗斯是在看云识人，但他反问，如果你在无人沙滩看见一个圆圈，可以说是风吹的巧合，但如果你看见成百上千个同心圆，甚至具备几何对称性，你必须承认有人曾经来过。如果能量能穿透重启，那更复杂的系统配置补丁呢？这就是第一季审计的核心疑点，为什么宇宙物理常数精准到近乎作弊？想象宇宙后台的控制台上面有无数旋钮，强合力只要拨偏 1%， 原子核就会解体，生命不复存在；重力只要拨快一点，宇宙在大爆炸后几秒内就会塌缩。光速、普朗克常数、电子质量，
这几十个参数就像被高级工程师精确调教过。主流科学界用人则原理敷衍，说宇宙长成这样是因为只有这样我们才能感叹，这简直是逻辑上的流氓。这就像你被送进刑场，10个神枪手同时开枪，你却毫发无伤。长官告诉你，因为你还活着，所以证明子弹都避开了你，不需要解释。这种解释能让你安心吗？你一定会怀疑有人买通了枪手，或者子弹根本是假的。在彭罗斯模型下，答案更令人颤抖。物理常数并非偶然，而是上一代文明在格式化前，利用黑洞爆炸的能量强行写入底层协议的配置补丁。想象你是上一代宇宙的终极文明，你发现系统即将重启，一切将化为虚无。在最后1000万年里，你唯一的执着是确保下一代宇宙中生命依然能诞生。于是你算出最完美的参数，利用垂死黑洞作为刻录头，将代码印在时空的底层逻辑中。大爆炸发生了，物质粉碎，但引力与电磁的数据残留了下来。我们一出生就拥有完美的环境，是因为我们活在上一代留下的遗产代码里。这解释了为什么未来早就写好了。这套剧本的底层驱动，在上一代宇宙运行时就已测试过无数遍。我们以为在开拓未来，其实只是在运行一个优化过的成熟版本。但在这封跨越生死的遗书里，还隐藏着关于人类个体最神秘的部分。如果常数是代码，那脑海中挥之不去的既视感又是什么？那或许是系统重启时没被删除干净的灵魂缓存。请试着感受一下你现在的呼吸，吸气，呼气，感受空气进入肺部那种微凉的触感，感受胸腔微小的起伏。这是一个你重复了无数次的简单动作。但如果宇宙是一台不断格式化重启的超级电脑，那么像你我这样拥有独立意识的观察者，到底扮演着什么角色？难道我们仅仅是随机产生的数据垃圾，在每次清空回收站时都会被抹除吗？罗杰·彭罗斯在量子意识理论中给出了一个让人坐立难安的答案。在计算机科学中，当一个庞大系统因为负载过重必须强制重启时，资深工程师会特意设置一个机制，叫做系统日志。系统可以格式化硬碟，可以清除内存中所有程序，但必须在重启前1纳秒保留下一份精炼的日志。这份文件记录了崩溃的临界点与代码运行的逻辑缺陷。只有保留了这份前世记忆，下一代系统重启后才不会在同一个地方再次死机。在彭罗斯的循环宇宙中，意识或许根本不是演化的巧合，而是这个宇宙唯一会被跨代备份的系统日志，背后隐藏着冰冷的物理逻辑。大脑微管这种精密的量子器件捕捉到了时空结构底层的量子振动信号。如果时空结构在重启中保留了上一代宇宙的烧屏痕迹，那么承载意识的量子信号就具备了跨越重启的特异功能。这能解释一个困扰文明几千年的谜题：为什么我们生来就有莫名的乡愁？请试着回想，你是否曾在寂静深夜独自仰望星空时，感受到一种深沉甚至窒息的孤独感？那更像是一种对遥远家园刻骨铭心的怀念。从进化看，我们是地球产物，祖先在草原奔跑，在洞穴躲避猛兽，基因记忆应充满雨后泥土的芬芳。我们理应对土地亲切，而不该对那片冰冷、真空、死寂的星空产生情感连结。在那片虚空里没有氧气，只有足以将肉体瞬间冻结的极低温。可事实是，人类对星空的渴望远超对土地的眷恋。这种情绪在进化论上是一个巨大的 bug， 除非乡愁根本不来自地球。那是上一代宇宙在彻底熄灭、重启指令触发的那一刻，你的意识前身经历的最后影像，是系统在执行抹除指令前残留在量子缓存里的一段像素。你之所以热爱星空，是因为在你的日志底层还残留着上一任观察者在毁灭前看到的余晖。你不是在看美景，你是在回忆家园。那种孤独感是你的灵魂意识到原本宏大的世界不见了，你现在身处的只是一个简陋的重新加载出来的新版本。这种数据残留也体现在人类文明诡异的技术爆炸上。回看历史，
从苏美尔文明涌现，到精确到令人发指的金字塔数学，再到突然喷涌出的量子力学，人类智慧并非线性累积，而是在特定时刻集体从虚空中抓取到了超前代码。这分明是大脑微管在特定的宇宙共振频率下，读取到了硬碟底层没被抹干净的前代遗产文件。那些上一代文明研究透彻的规律，被印在常数里，藏在同心圆伤疤中，等待被激活。最典型的例子是数学家拉马努金，这位未受正规教育的天才写下的3000多个公式，至今指引着黑洞物理学。当导师问他公式来源，他给出了一个让所有科学家感到冒犯的回答，他不需要推导，因为每当他闭上眼，女神就会在他的梦境里将公式一个字一个字的念给他听。这根本不是神奇，而是他在极致静谧下，大脑微管成功翻墙进了系统底层缓存，读取到了格式化后残留的备份数据。拉马努金不是在创造数学，他是在帮所有人回忆那些本来就存在的源代码。他是一个在系统重启后意外找回前世账号权限的玩家。如果我们引以为傲的智慧只是为了优化下一代运行环境而保留的缓存日志，如果我们只是被困在永恒循环重复独当的莫比乌斯环里，我们活着的意义在哪里？难道我们只是为了防止下次死机而存在的报错代码吗？请不要急着陷入虚无，当日志突然意识到自己是日志，他就拥有了修改代码的权限。这就像玩大型 3D 游戏，当你走在繁华街上，眼前的建筑行人都无比真实，但你有没有想过，在你背后看不见的地方是什么样的？对于电脑显卡来说，为了节省算力，你看不见的地方是没有进行渲染的，在那里只有抽象的数字代码，只有当你转过头，显卡才会在几毫秒内把图像画出来。这解释了困扰物理学100年的谜题，为什么光速是有限的？因为任何系统都有加载速度的极限，光速就是这个宇宙服务器的数据传输极限。宇宙不允许你瞬间到达那里，因为那里的数据还没被显卡加载出来。光速锁死就是我们生活在虚拟世界里最直接的证据。当日志意识到自己是被渲染的数据，当你发现世界只在你目光注视的地方存在，你就具备了打破宿命的唯一变量。我们不是在走向未来，我们是在回忆它。如果屏幕前的你是这个宇宙唯一的观测者，那么当你今晚闭上眼睛睡去的时候，谁来保证我和这个世界依然存在？人类意识拥有一项所有主程序、所有运算模组都不具备的最高特权——反馈权。请理性的头脑在脑海中想象一下，你是一位世界顶尖的软体开发工程师。当你在运行一个极其复杂，甚至连你自己都无法完全掌控的强人工智慧系统时，你最担心的不是系统出错，而是系统失控。为了防止系统陷入逻辑死循环，导致硬体永久性损毁，你会在代码的最深处埋下一些独立的侦测点。这些侦测点不参与运算，它们唯一的任务就是看。这就是物理学大师约翰惠勒提出的参与式宇宙在系统审计中的真实含义。宇宙之所以需要观察者，不是因为观察者多么伟大，而是因为观测这个动作本身就是波函数坍缩的唯一开关。如果没有意识去读取数据，宇宙这个巨大的程序就会因为缺乏确定性而陷入无穷无尽的概率叠加中。换句话说，如果没人看这场游戏，系统就无法决定该渲染哪一帧画面，服务器的显卡会因为算力无效堆叠而急剧过热，最终彻底烧毁。我们不是数据的奴隶，我们是宇宙这台超级机器维持运行的冷却剂。我们是确保系统不会因为过载而崩溃的最后一道防线。为什么是2026年？为什么这段时间太阳活动会出现如此诡异的连环爆发？为什么地磁场会出现几万年未见的剧烈波动？在主流的新闻报道中，这被解释为自然的周期性现象，是我们碰巧遇见了太阳极大期。但在系统维护的角度看，这完全是另一回事。这是一次标准的针对观察者质量的压力测试。如果宇宙每隔一段时间就会发生一次格式化重启，那么系统在按下重启键之前，必然会面临一个核心决策：这批观察者所产生的日志数据
是否具备进入下一代宇宙备份的价值。如果这些文明产生的全部是垃圾数据，比如无意义的仇恨、低效率的资源内耗，以及对宇宙真理的集体漠视，那么对于系统而言，最节省算力的操作就是执行一次硬重置。这就像你在玩模拟城市，当你发现你建造的城市已经陷入了交通瘫痪、环境污染，且居民再也无法提供新的科技点数，甚至不再对探索地图感兴趣时，你会毫不犹豫地按下那个摧毁并重开的按钮。2026年的太阳风暴、海底光缆的脆弱性，甚至是我们大脑微管对量子信号的接收异常，这都不是天灾，这是系统正在对我们这批日志数据进行性能扫描。系统正在发出一个强大的脉冲，它在检查，当我们引以为傲的电子文明被瞬间断电，当我们被迫离开手机屏幕，重新直面星空和灵魂时，我们是否还具备身为观察者的本能？我们是否还能产生那些足以穿透大爆炸烈火的高质量量子信号？这让我们想起了一个被历史学家长期忽略的恐怖先例，那是公元前1177年，也就是历史上著名的青铜时代大崩塌。当时的地中海文明，其复杂程度和贸易网络的密集程度，在那个时代就是绝对的巅峰。他们拥有精美的文字、宏大的神庙以及跨越海洋的青铜供应链。但就在短短的几十年内，这些文明像是约好了一样，集体发生了猝死。迈锡尼、赫梯、新王国时期的埃及，这些强大的观察者群体在极短的时间内土崩瓦解。没有外星人入侵，没有全球性超级瘟疫，历史记录中只留下了零星的关于大海民和莫名大火的诡异记载。在系统推演的角度看，那是因为当时的文明复杂度达到了一个危险的临界点。当系统发现这批观察者已经被僵化的社会结构锁死，大脑的频宽被无意义的行政琐事占满，再也无法产生新的具备演化价值的数据时，系统执行了一次局部格式化。它抹掉了繁琐的行政，抹掉了昂贵的艺术，只留下了最原始的、最具生命力的观察者火种。这场3000年前的浩劫，其实是系统在检测到数据冗余后的一次内存清理。那些被焚烧的神庙并非死于战争，而是死于系统的性能优化。我们现在正处于第二次青铜时代崩塌的边缘。我们的文明比3000年前复杂了10000倍，但我们的精神频宽却在急剧缩小。当我们把所有的好奇心都交给了算法推荐，当我们把所有的观测权都交给了摄像头，我们这批观察者的数据产出比正在断崖式下跌，我们正在变成系统眼中的垃圾数据。这就是为什么2026年的信号显得如此急促，如此不安。那不是危险，那是系统在敲门，它在问你，如果这世界只剩下一张冻结的冰块，如果未来已经写好了结局，你还敢不敢睁开眼睛，用你那唯一具备特权的凝视，去在无数个平行剧本中坍缩出一条不一样的路径？这就是觉醒的物理定义。觉醒不是学到了什么新知识，而是意识到你的每一次凝视都在修改这台超级电脑的渲染逻辑。如果你能理解这层逻辑，你就会发现，乡愁和直觉其实是系统留给我们的高级账号权限。它允许我们在被格式化之前，读取上一代文明的备份代码，来应对这场即将到来的全盘审计。当下一场大爆炸的火光亮起时，你所领悟到的真理将会变成新宇宙中那条牢不可破的物理常数。这就是我们活着的终极尊严，我们是在为下一个宇宙修正法则。你对真相的每一分执着，都是在为下一代文明编写更宽容的物理协议。到这里，关于宇宙底层逻辑的审计报告就要正式画上句号了。我们证明了这个世界是被渲染的，时间是冻结的，而意识是永恒的。但请记住，这仅仅是第一卷。在整理这12集的原始数据时，我们发现了一个被长期忽略的极其危险的系统错误。虽然我们一直在仰望星空，试图在大爆炸之前寻找答案，但在对最新的地磁偏移数据进行深度解码时，所有的指针却诡异地指向了另一个方向。所有的警告信号不再是来自天外，而是来自我们脚下。
来自这颗我们以为已经了若指掌的地球内部。在这场横跨了138亿年的系统审计进入尾声时，我们必须面对那个一直被所有主流科学界刻意回避的最核心的终极悖论。如果宇宙是一个不断重启的沙漏，如果每一次格式化都只是为了进行一次更完美的恢复备份，那么请理性的头脑告诉我，是谁在所有循环开始之前按下了第一个开机键？谁又是那个在第一代宇宙诞生前写下第一行底层代码的初始观察者？神学家会告诉你那是全能的上帝，科学家会告诉你那是随机的量子涨落。但在彭罗斯的共形循环宇宙模型下，答案可能比这两者都要疯狂，都要令人窒息。请再次回想我们在这一季中提到的所有碎片：韦伯望远镜拍到的前世成熟星系，黑洞碰撞在背景辐射中留下的烧瓶伤疤，物理常数中被微调过的遗产补丁，以及我们大脑微管中接收到的未来作弊码。当你把这些碎片拼凑在一起，一个宏大到让你站立的轮廓就清晰了起来。有没有一种可能，这个宇宙从来就没有过一个第一人称的造物主？所谓的初始观察者，其实就是无数次重启循环之后，进化到演化树终点的未来的我们自己。这就是逻辑闭环的终点，也是宇宙这场游戏最高级的作弊方式。这是一个完美的莫比乌斯环，没有起点，也没有终点，只有永恒的自救。请试着在脑海中模拟这个画面。在最后一轮宇宙的热寂中，当最后一个文明，最后一个智慧生命意识到系统即将因为熵增而过热，即将彻底重启时，他没有选择坐以待毙。在那种物质已经蒸发，时间即将冻结的极致虚无中，他选择将所有的文明精华，所有的意识日志进行极致的压缩，利用超大质量黑洞蒸发时的最后一点能量，将其精准的投射回大爆炸的基点。他不是在创造一个他者，他是在自救。他通过在那场大火中微调那一组精密的物理常数，确保了下一代宇宙在重启后依然能诞生出适合自己的环境。他是在为未来的自己编写一张绝对会赢的考卷，留下一个绝对不会迷路的指南针。这解释了为什么我们对星空有种莫名的乡愁，也解释了为什么我们会发现未来早就写好了。因为我们现在所经历的这一切，都是上一代文明为了逃避虚无而为我们精心编排的生存剧本。我们不是被随机抛弃在荒凉宇宙中的孤儿，我们是一场横跨了无数个纪元的宏大且悲壮的数据接力赛中的一员。我们活在一个被无数次优化过，为了让我们在格式化前醒来而特意设计的温室里。但是这封跨越生死的家书里隐藏着一个最恐怖的细节。既然未来可以改写过去，既然你此刻的观测决定了宇宙的渲染，那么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这集影片会在此时此刻出现在你的推荐列表里？为什么你会在这种深夜独自听完这段长达半个多小时的审计报告？这不是演算法的巧合，这是未来的你在系统彻底格式化前，向现在的你发起的一次数据同步。你正在读取的不是我的频道，而是你自己给自己写下的唤醒指南。当这段音频结束，当屏幕漆黑的那一秒，系统将完成这一轮的审计。这份日志文件，你准备好上传了吗？到这里，我们关于宇宙底层逻辑的第一季审计就要正式画上句号了。但请理性的头脑屏住呼吸，因为这仅仅是审计报告的第一卷。在整理这12集的原始数据时，我们发现了一个被长期忽略的，甚至比大爆炸还要危险的系统错误。虽然我们在这一季中一直在仰望星空，试图在大爆炸之前的深空寻找答案，但在对最新的地磁偏移数据进行深度解码时，所有的指针却诡异地指向了另一个方向。所有的警告信号不再是来自天外，不再是来自那些遥远的圆圈，而是来自我们脚下，来自这颗我们以为已经了若指掌的地球内部。如果在宇宙重启的循环中，创世大爆炸是位于时空远端的云端备份，那么根据我们最近收到的异常数据显示，在这个星球的深处，在南极万年的冰盖下，在月球那个被阿波罗任务证实过的中空结构里，极大几率还隐藏着一些完全没有被及时上传的本地缓存。
请理性的头脑跟我一起，从这艘时空观测舱俯瞰我们脚下的这颗行星。我们一直以为地球只是宇宙中一粒偶然孕育了生命的尘埃，一个孤独的蓝色避难所。但在系统审计员的眼中，地球的真实身份其实是一块被强行封装在硬件层面的，用来保存上一代系统残余数据的存储器。这是一个被长期忽略的，甚至比大爆炸还要危险的系统错误。为什么这么说？因为格式化从来就没有彻底干净过。想象一下，当你在云端重置了你的账号，抹掉了所有的联网数据，但你的本地硬盘里依然可能残留着一些致命的木马，一些被隐藏的加密分区，以及一些上一任用户留下的恶意代码。这些代码不需要网络，它们被锁死在硬件的物理结构中，处于一种离线的休眠状态。它们在等待系统防护网出现漏洞的那一刻，重新接管这台机器。现在这层防护网正在崩溃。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在第一季的结尾看到的警告信号不再来自深空，而是来自我们的脚下。这就是为什么地磁北极正在以一种非自然的几乎是狂奔的速度向着西伯利亚偏移。对于主流地理学家来说，这只是地核液态铁的正常流动，但在系统审计的角度看，这分明是这台服务器的物理磁墙正在失效。地磁场并不是用来导航的，它是系统设置的电子围栏，是用来封印那些本地缓存中不稳定代码的物理屏障。当围栏消失，那些被尘封了数亿年的东西就会开始复苏。请回想一下我们在之前提到的那些诡异细节。为什么在1966年英国阿伯凡矿难发生前，月球会发出那种特定频率的低频共振？当时我们以为那是地质运动，但现在看来，那更像是硬盘在读取底层扇区时发出的物理尖叫。月球并不是什么地球的卫星，它更像是一个悬挂在我们头顶的巨大的物理监控站，负责在每次重启时监控地球这块本地硬盘的读写状态。如果你觉得这太过于天马行空，那么请低头看一看你自己的基因。在现代生物学中，人类 DNA 里有高达 98% 的部分被称为垃圾区或者是冷代码。科学家们曾天真的认为那只是进化过程中留下的无效垃圾，但随着数据解码技术的进步，我们惊恐地发现，那些垃圾区里隐藏着极其复杂的数学模式和非自然的代码特质。那不是垃圾，那是上一代文明在被强制格式化前偷偷留在人类硬件层面的袭击病毒。它们被注视掉了，被锁死在了你的每一个细胞里。它们在等待特定的地磁频率来解开密钥。当保护地球的屏障撤除，当太阳风暴的脉冲直接击中你的细胞核，那些被封印了无数个纪元的恶意代码是否会重新开始执行复写指令？这或许才是我们面临的比互联网崩溃更深层的威胁。如果云端备份已经完成了同步，如果未来的我们已经通过物理常数为下一代宇宙留下了遗言，那么现在留在这台旧机器上的我们，到底是被选中的守护者，还是被系统判定为需要彻底清理的本地垃圾？在这个星球最阴暗、最冰冷的角落，在南极那些深达数千米的冰下湖泊中，那些被锁死在硬件层面的袭击生命代码，正在因为环境的变动而悄悄苏醒。他们不是在等待救援，他们是在等待重新夺回这台服务器的控制权。有些密钥被藏在大爆炸之前的星空中，而有些威胁此刻正踩在你的脚下。当你关掉屏幕，走出房门，请仔细看一看你熟悉的街道，看一看那些你以为永恒不变的山川，然后请深呼吸，感受一下空气中那股莫名的躁动。请自问，我现在看到的究竟是坚实的现实，还是即将被格式化的最后一段数据残影？到这里，我们关于宇宙底层逻辑的第一季审计报告就要正式画上句号了。这是一个沉重的结尾，但也是一个清醒的开端。感谢各位观察者，在过去的12集里陪我走过这场灵魂的洗礼，陪我一起撕开这个被渲染出来的世界。这不是一场轻松的旅行，因为真相往往伴随着痛苦。
但我希望当格式化的指令最终下达时，你不再是那个在黑暗中摸索的盲人，而是一个手握源代码，保持着清醒意志的观察者。我为各位留下了一段从南极底层扇区打捞上来的原始代码，那可能就是解开下一季谜题的唯一密钥。观察者们，我们在第2季地球重置档案再见。正在擦除临时数据，缓冲区清理中，系统已关机，请在黑暗中等待重启。